你看看，家家都得上一张纸。大家好，我是老雷，今天咱们用这个铜火锅做一个带皮猪肉锅，你尝一尝去啊。嗯，哟，不少，这叫两个朋友过来吃。先把皮肉焯下水，放上大葱、姜片。哎，太子呢？哎，飞个牌子，干了你他！撇去福尔，留你俩过来，你给我摆了，你再过来，你到家了吗？老出息，糟糕，老出息劲。这是真。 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你看我干尿！哇！啊，别还得靠背带带。哈哈哈哈哈！哎呀妈！不是有个目标，到了山底还是有得事儿，咋的呢？ 给家鱼洗个热水澡，加鱼身上这层薄膜去掉。起锅烧菜籽油，放入葱姜蒜，放入麻辣三叶套，豆瓣酱、火锅底料、辣味，炒点椒、豆角、二荆条、火腿椒、良姜白制肉扣、小茴香、桂皮、花椒、芭蕉、小米椒、白胡椒碎，炒香之后加入开水。 味精鸡尾白汤十三香，搞汤调好之后，先把新鲜的猪肝骨放里头，先熬上半个小时，放甲鱼。呀，真美啊！美吧？小火慢炖，20分钟，吉时已到，开干！哟，这边点了，哎，来，兄弟们。 来，兄弟们，美的美，来，好一点啊！刘总好。哎呀，
真好呀。啊，我从山上回来了，给你带的礼物。没事吧？呀，椰子呀，这块好东西。哟，两两双双的，才买了块牛，那是牛吧？行吧。用椰子煮牛肉，直接椰子牛肉。不是椰子鸡吗，师傅？这你不懂了吧？哎，有多好？直接做外卖。哎呀，真好呀！麻团儿，滚！哎，挺好吃的，老公。我先汆一下水，来点葱姜。飞哥，台子怎么少？行行行，来点鹿茸，放入马卡，再来几根萝卜根、桂圆肉干、红枣干、枸杞，泡一泡。煮好，捞出洗净备用。马卡切片，放入牛肉，放入人参，放入鹿茸，放入马卡。放入桂圆干，放入红枣，放入枸杞，放入少许咸盐，最后放入椰汁。绑好了。来，飞哥，再干。又是这个独特的味道，走，出来。来。香味儿，哎呀，不带好喝，这个大锅，我得多喝点。你有我媳妇儿，你喝不下干呢。哎，不用这个，想得美。真美呀、啊！让来，那吃啥呢？真贵的吧？我从来没有点过的，让你说一说。吃啥呢？萝卜根，萝卜根。我去炸鸡胸，哎，哎，怎么光不接来了一点儿啊？这个主题上了，你资料怎么跟过去了？呀，好吃哈，一会儿给你个惊喜。西瓜保熟吗？啊，熟吧。那东西可都不上外卖喽。哎呀，大家好，我是老雷，今天咱们做麻辣卤猪蹄儿。咱们先给猪蹄儿焯一下水，放入大葱、姜片，放入飞哥的葱片。咱们先炒个糖色，老冰糖。起锅烧菜籽油，放入葱姜，放入花椒、大料、干辣椒、桂皮、香叶、小茴香，放入焯好水的猪蹄儿，放入情感幸福面，山泉水搞里头，放入咱们炒好的糖色水，来一滴剁馅盐，胡椒粉，生抽，你就不能慢着你就，老抽，哎，这咬也是没两大火烧开，小火慢煮，两个半小时。又是这个独特的味道，走，出发。老雷，你看福利来着。哟，真够见个狗吗？这是。快坐，快坐。飞哥，太有水了啊！哎呀，是惊喜吗？我准备都多少钱都给了。快坐。来，先吃点水果，走。哎呦。你看你过好长时间不点了，回来好好喝点啊！等呗，让等，那必须的。大家吃，大家吃，给我吃啊！来，飞哥，先说一下，拿拿这。嗯，真棒啊！哇，这到了中国最棒的成都了。嗯。哎呀，哎呀，这家伙可好吃！烫烫。对对，好吃。爹，你这边怎么样呢？好吃，好吃，真好吃，辣的，吃了辣的。飞哥，把烟上来啊！哎，好的。美不美？美。哎呦。
咪，来，老雷，纸包子，再吃根冰糕。飞哥，你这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，说老让我干什么？怕折磨他仔细看。哟，驴掰一串吗？这可是好东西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哎呦，加水什么味儿啊？生腌。我，你牛，烤的。这还差不多。你兄弟们，今天咱们做个炭烤驴摆肠。俗话说得好啊，宁舍孩儿他娘，不舍驴摆肠。首先呢，咱们先给驴摆肠清理一下，来一丢丢咸盐，再来一小壶陈醋，再来点面粉，抓起驴摆肠，把它表层的那股粘液抓起干净。来，飞哥，加水。来了。再把驴摆肠翻一个身，这么干净的。哦，正干瞧着。你看，兄弟们，这个驴摆肠好吃好吃，但是里边的淋巴一定要去处理干净啊。把清理干净的驴摆肠穿下水，放入大葱，放入姜片，飞哥。水开之后，咱们把血沫子撇一下。来，飞哥，你把它洗一下啊。行。哎，起锅烧油，放入葱姜，葱姜炒香之后，放入麻辣三叶草。老雷，需不需要我帮忙？需要。需要干嘛？滚开。好的。豆瓣酱炒香，炒出红油之后，放入各种辣料。动作快点！这活还有你干？老雷，下一步。哎。哦，情感修复液知道吗？情感修复液。加入清水，生抽，搞你它！味精、鸡尾、胡椒粉、白糖，搞你！大火烧开，小火慢炖，一个半小时。时间到，开干！真美！啊，再烤一烤！哎呀，太美了！哎呦，刷点油！哎呀，好了，出锅！哎呦，哎呦！我拿刀就来，飞哥，真香！老雷，我他妈留着个兄弟来呀！哟，上啊！驴摆肠，真香啊的呀，没人味。来，飞哥，看事儿的，哎，没人味。哎、呀，去，来，兄弟，吃好啊！好耶！啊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！兄弟们，美不美？美！